如果你觉得这新款的 Nothing Phone 只是靠颜值收割了老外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在拆解完之后，我敢说它的工艺甚至比很多的大厂还好啊。Nothing Phone 3 Pro 的新机到了，准备给兄弟们拆解一波看看它的内部用料到底如何。原本我还在好奇这个包装上的小手机是什么啊，原来啊是潜望镜头的 Deco 设计啊，整个后盖依旧是延续了透明探索风，这颜值啊确实是有点难顶啊。开机之后呢，系统没啥说的，依旧是原生安卓，但是这一次的跑马灯较上一代啊更有可玩性了，比如这个设置一个倒计时，然后将手机倒扣，噔噔就会像杀戮一样进行倒计时，还有跟随音乐节奏的闪烁也非常有意思。当然，咱们今天主要是想看看它的内部做工，咱们话不多说啊，直接开拆。哎呀，这后盖是真帅啊，兄弟们 ！Deco 内部呢，则是集成了闪光灯，通过这个触点啊，连接主板，设计相当成熟了啊。这内部这块呢，咱们再欣赏一下啊，真的是工业美学的典范了。除了后摄突出的部分呢，其余都被盖板和贴纸覆盖了，整体的观感啊，相当科幻。卸下所有盖板，很可惜啊，依旧是没有无线充，但主板盖集成了跑马灯还有传感器，并且在对应听筒的位置啊，还做了胶圈防护。那不仅能够防尘防水，最重要的啊，是还能进一步提升音质。底部扬声器是来自 AAC 的511D 规格，个头也不小。解锁方案啊，依旧是短焦指纹，和某大厂旗舰一样吧。金光闪闪的5个字。震动马达也是 AAC 的1124规格，比某大厂旗舰还要强一些。可不敢胡说啊！电池容量5000毫安时啊，生产商啊居然是比亚迪。镜头方面，这次 Pro 版呢加入了一颗潜望长焦，主摄和潜望都是5000万像素。这颗潜望镜头是支持3倍光学变焦和60倍数码变焦的。这一套镜头呢，作为终端旗舰的定位啊，还算及格。当拆到主副版的时候啊，这种熟悉的感觉就跃然纸上了。我发现几乎所有的接口都有胶圈防护，所有的小元器件都有封胶处理。就这主板防护啊，目前大部分厂商啊都还没有做到这个程度啊。而且就这个防护风格啊，老粉都知道啊，这不就是 OPPO 系主板的一贯风格吗？那无论是 OPPO、一加，甚至是真我，都是这样的主板出品。所以啊，咱们完全有理由怀疑这款主板就是由 OPPO 代工的啊。そうですね。那 OK， 基本上整个拆解就差不多了，咱们先来给它复原一波。所以说这个 Nothing Phone 的颜值高，做工也不错，但迟迟啊没有进入中国市场的原因，大概率啊还是因为国内的用料实在太卷了。这一次的处理器呢，搭载的依旧是终端芯片骁龙7S Gen 3，这也是啊很多国内用户对它又爱又下不去手的原因呢。同样的价格，既追求水桶和颜值啊，还得是看国内的终端旗舰啊。同为 OPPO 出品的一加12啊，就是去年公认的水桶旗舰了，配置相当均衡，还没有短板。现在转上啊也才2200，简直香麻了！而且不光手机啊，转上的平板、笔记本啥的都很靠谱。哎呀，不是闹麻了，兄弟们！我还以为这波拆解发现了怎么惊天大秘密呢？那原来 Nothing Phone 的老板原本就是一加的联合创始人呐！好兄弟！